最近因为咳嗽而伤及横膈膜的港星容祖儿11月27号与公司的一众艺人和员工出席英皇娱乐的全公司运动会。Joy 因为生病而高挂免战金牌，只是象征性的参加了一些互动活动。而除了咳嗽之外， Joy 日前还在家被门夹伤了脚趾，可谓祸不单行，霉运连连。因为那个脚趾受伤了，所以也不能够下场去参与一些运动的项目的，就家居意外了，要整场开门的时候弄伤的，另外，年底将至，香港乐坛的4大颁奖礼陆续举行，但是港媒今年很快就得到消息，指在过去10年，在香港乐坛几乎没有对手的情况下，陈奕迅和容祖儿将会缺席今年全部颁奖礼。容祖儿就承认，今年12月26号。也就是星辰劲爆颁奖礼当天，自己在外地另外有工作，因此缺席星辰的颁奖礼已经是板上钉钉的事情。如果这样说的话，我的解释应该是今年大家都看得到我自己在音乐上面的功课也做得不多，那其实我自己都没有参加今年的那个在音乐上面的任何事情，最多是这个月有2首新的歌跟大家见面，那也是一个 side project。那但是呢，年底的一些颁奖典礼了，如果时间配合的话，我也会参与的，因为我觉得今年的气氛并不是很好，所以我觉得作为乐坛的一份子，很应该去参与一下。就算是你就是坐着看颁奖典礼，也是一件开心的事。对于星辰劲爆颁奖礼举行完后，自己会不会出席其他颁奖礼？容祖儿就表示自己还没获得够公司的确认。被问到是否受到好友陈奕迅的影响，容祖儿就当场否认。我觉得现在的颁奖典礼是这经历了那么多年，你看着它的变化，现在有很多不同的标准，确实是有的，但是我觉得作为歌手了，对于音乐的一份尊重呢，其实不单是在于那个颁奖典礼，如果参与的话，都是就是一份支持哦，所以我没有很深深的去顾虑到他们的那些，我其实当是一个好玩的一个朋友的 gathering，